Hello，美颜的小伙伴，大家好！这一集我们更新的这款发型叫夹角圆。那这款发型呢，我会用到外部堆积的技术，给大家去剪一个非常重量的圆形堆积。很多人用这款发型去演变很多的锁骨发、初恋发的一个效果。那今天我们剪一个厚重的感觉，让大家去理解什么样的切口会达到这样的效果。好，接下来我们再去剪的时候，大家认真仔细看。我们把这个头模打湿以后呢，这款发型我们是先从前发开始裁剪的。我们在剪发之前呢，要调整一下我们的头位确定我们的头位是一个水平的状态，左右前后不要倾斜，这样呢更方便我们去观察头发的形状以及它的角度。这款发型呢，它的比例是一个前面圆，后面也是圆的一个效果。那我们在这款发型的裁剪当中呢，会教大家如何去剪出我们的刘海的一个效果。我们先从刘海区开始裁剪。我们先把这个头发呢从中轴线分开，平衡我们左右两边的发量。那我们分出第一片发片的位置呢，也就是我们的主刘海的区域。那这个区域呢，在我们的眼睛中间瞳孔垂直向上的这个位置，沿着我们的发际线往上2指位去连接它。那这里是一个小的三角区，这个小的三角区呢，就是我们平时在剪空气刘海所用到一个区域这也是我们的主刘海的一个区域。我们把它夹起来。第一片头发呢，我们去确定的也是我们头发的一个导线，所以我们再去梳理的时候呢，将这片头发呢梳到自然垂落的位置看一下它落的位置，大小的宽度呢刚好是在我们眼睛瞳孔这个中间的位置。好，梳出来第一片以后呢，在我们的空中参照面是一个前侧正中间的位置去剪一个方形的发片。那这个时候我们去剪第一片的时候呢，我们的手指要略微的抬高，发片的位置呢可以与我们的地面做一个水平，这样剪出这片头发的切口呢会稍微的柔和。当我们去提升角度进行去裁剪的时候呢，头发落下来它是一个内弧线。好，那我们把长度确定在我们的眼睛眼睛正上方也可以确定在我们的眉眼之间。好，我们拉起来去把它剪掉，这是一个方的切口。方切口。好，抛下来我们能看到这个头发落位下来呢，它会出现一个内弧的一个切口。好，那我们沿着我们刚才去画的这条划分线呢，向上1厘米的位置去连接我们的前侧点的位置。那这个位置呢，也就是我们的标准刘海的位置。那在这些刘海，我们再去剪发的时候呢，会将这些刘海做成我们的外侧刘海其实它一直连到我们的前侧点的位置呢，它这里都属于我们的一个主刘海的区域。好，我们把这个头发呢去梳理的时候呢，要轻轻的将它梳在我们的手心里面再去梳的时候要看好我们的毛流所生长的方向。我们拉起来以后，看好头发的落位。那在这里我们要建立一个圆的切口，所以在这片头发我们剪切的时候呢，不能摊刀，剪一刀，然后我们放下来去看这个头发的自然落位看好它落位以后，我们在它落位的位置拉起来这片头发，手指的位置现在摆成倾斜的一个切口。好，将这里头发给它剪切完，那这样我们就会得到一个非常流畅的一个圆形。好，第二片头发继续往上延伸1厘米的位置去连接我们的侧部点。好，那这个时候呢，也是到达了我们的副刘海的位置这里是主刘海、外侧刘海、副刘海的位置。那再去剪副刘海的，通常我们去剪法式刘海会分到这么大的一个区域它剪了以后，因为有些头发在外侧也是我们的剪法式刘海的一个区域。好，那我们要今天剪出这个圆的话，要逐渐的一直连接到我们的侧角点的位置。我们继续的将这个头发呢梳起来，然后我们的角度呢已经不会再提升那么高了我们的发片呢角度要降低一点，在梳理的时候要看清楚头发毛流所生长的方向，然后我们的手指呢要跟随我们的切口。好，在这里不要摊刀，剪掉1刀，然后呢再次梳到头发自然垂落的位置，在我们的侧部进行继续向下去延伸裁剪。好，所以不能摊刀，继续的看一下它落的位置，在我们的边缘的地方，我们就在边缘的地方呢梳起来将它剪掉，这样我们去剪出一个比较圆润的一个圆的外部轮廓。好，继续的沿着我们的发际线往后1公分的位置呢，去连接我们的侧角点。分到侧角点呢，也就是平时我们剪网红刘海的一个位置。侧角点的头发呢，会修饰我们的下颌骨，就在我们的下颌骨的位置。
如果我们的下颌骨比较宽呢，我们可以将副刘海的位置呢剪至我们的侧脚点。好，我们继续的压低我们的手指的位置，千万不要一刀把它剪掉啊，我们要逐渐的放长我们的切口。好，逐渐的放下去，让这个切口呢在我们的侧区逐渐的延长。那剪完这一片呢，我们再往后剪一片头发下来，到我们的耳朵的外部轮廓，这个就是我们前区的头发，我们把它剪完了，梳过来，分到我们的耳朵的外部轮廓。我们继续的梳下来，角度现在已经没有提升了，已经是0度裁剪了，但是我们的切口呢，要把它剪成一个向外斜的一个切口。好，不要往我们的前后去拉头发，要用手位去控制它的切口。我们大家在去训练的时候也要这么去操作。好，我们这样去剪了以后呢，我们的这个外线呢是一个由高到低的一个边缘层次的一个效果。好，接下来我们去剪另一侧。所以在剪切的时候，我们的水分要均匀，这样子的话，我们每片头发控制的这个效果会相对的得到均匀。好，找到我们的发际线，往上1厘米的位置去连接我们的前侧点。这片头发呢，把它梳出来。梳出来这片以后，找到我们头发的落点。梳头发的时候，千万要注意看清楚头发的毛流走向。角度已经不会再提升第一片那么高了啊，逐渐的要降低手指的这个力，由水平逐渐变成垂直。分到我们的侧部点。来到我们的侧脚点，看一下头发梳过来的时候，它有它的落位。它落在我们的前面呢，我们就在前面进行去剪切；落在我们的侧面呢，我们就在侧面进行去剪切。在梳过来的时候呢，手尽量的不要去带头发，不要把它带走啊，就是在它落点的位置进行去裁剪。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再去剪的时候呢，我们侧脚点的长度一定是把它放在我们的下颌线的位置上，至少在下颌线的位置上啊。如果我们剪得很短，我们这个圆会打得很开就会显得脸大。所以呢，我们再去剪的时候，我们的手指一直是收切口的这种状态啊，一直是把我们的切口逐渐的变大的一个状态啊，切口往下走。好，那这么去剪了以后呢，我们能看到这个侧脚点的长度呢是在我们的下颌线之下啊，所以由高到低的一个切口是一个这样的长度。接下来我们继续再剪一片，把我们的耳上这片头发呢给它分出来啊，一直把它剪到把我们的耳朵的外轮廓呈现出来就可以了啊。最后这片的话，它的落点是在我们的侧面，所以我们把它继续的梳下来，看清楚它的落位，继续的手位去控制它的切口，角度不需要再提升。压低在这里，不要一刀剪完啊，逐渐的去给它延伸切口。如果我们今天想在侧部区剪出一个头发，让它剪完以后，它的这个外侧头发在吹干了以后呢，不会有弹上去的或者是短掉的情况下呢，我们要把它梳到自然落位的原位上进行去裁剪。好，那现在我们就剪出一个非常的流畅的一个圆的切口啊，在我们的正前方，角度是由第一片平行逐渐降低，我们的手指呢也是由水平逐渐变斜，然后垂直到垂直进去一个这样的手位变化。好，前期的头发剪完以后呢，我们将这个
前面的头发呢给它夹起来。那接下来我们去剪后区的一个效果。后区的话，它也是一个圆形的形体，但第一区在裁剪的时候呢，为了建立它的自然的这种向前去包裹的这种动感，那我们用方形的内结构进行去裁剪。好，我们把它夹起来。我们把后区的第一区头发给它分出来，我们把这个头发呢梳到自然垂落，然后从中轴线分开，中轴线分开，确定我们两边头发的一个宽度。好，分出来以后，那接下来呢，去找到我们的耳点，去连接我们的枕骨点向下1公分的位置。那这里又得到一个斜向后的一个划分线。好，枕骨点的位置在这里，向下1厘米啊，枕骨点向下1公分的位置，在这里去连接我们的颈侧点，连接我们的耳点，耳点的位置在这里连接我们的耳点。在这个地方，大家能看到这里的外线是我们的发际线，那这里发际线头发呢，将是我们侧部区的头发的外线。所以呢，在这个地方大家能看到这个发际线是比较高的。那我们继续去划这个外线的时候呢，可以稍微的厚一点点。分到我们的发际线往上0.5厘米，这样子的话，它的厚度，放下来，它的外线呢相对的就会清晰一点。好，分过来一条斜向后的划分线。我们把这次头发呢给它起来。好，得到一个斜向后的划分线。继续的找到我们的耳点，去连接我们的枕骨区现在1公分，我们这里头发呢，出来，把上面头发呢给它梳干净。现在呢，我们先去建立圆形的外线建立一个底后区头发是一个斜向后的一个切口。那在去建立的时候呢，我们要用0度进行去裁剪。注意我们的头位现在是一个水平的位置。那接下来呢，我要将头模向前倾斜15度，这样方便我们去下刀向前倾斜15度的一个角度，看好注意是向前倾斜，不是这样倾斜这是左右还是一个正面的，然后向前倾斜15度，拿起来。所以我们再去观察的时候，一定是看好如果说我们倾斜两边左右的话，我们的切口会容易剪成两边不对称。我们把第一区的头发呢给它分好以后，现在呢从中轴线再次将这个头发分成两面。那这个时候我们剪圆形剪圆形，我们的参照面是在我们的后部区剪出一个弧线来。我们站的位置呢是在我们的侧部的转角的位置，以这个面呢进行去剪这里的一条偏弧线的切口，在这边去剪，然后两个面的弧线在对在一起的时候呢，它的中间的圆呢就比较流畅在中间剪的话，它的切口容易走方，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的参照面是在左右两侧。好，现在呢我们站在我们的侧部的位置颈侧点的位置，将这个头发呢梳下来，梳到自然垂落。好，梳下来以后我们把这个梳子摆成与地面水平的一个状态进行去裁剪，不是在后区水平梳过来，在我们颈侧点的位置摆成与地面水平的一个状态。好，确定一下我们想要的长度，在这个地方呢，我们0度把它剪掉。好，剪完一刀以后，继续的将我们的这个后区的头发呢，也梳到自然垂落的状态，然后呢，梳子摆成水平的状态呢，将我们这头发呢给它剪掉。好，继续的两次，在剪我们这个外侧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发际线是比较高的这里的头发呢，它剪切完容易挺上去，容易短掉，所以呢，我们在剪这外侧的时候，我们保留一刀，最后再剪。好，在剪的时候，大家知道它要弹的话，我们会给它放一点点长度，那我们的梳子呢，可以在水平的同时，这个叫水平，对不对？向下压一点点这样子的话，我们头发在回弹的时候呢，它有足够的长度，不会短掉。计算它的张力，这样去剪完以后呢，我们就会得到一个上扬的一个圆的切口。因为我们头位的关系我们将头一回正的时候呢，我们能清晰的看到这个圆的外线向上走的一个圆的外线。好，我们继续的头位调到15度，向前倾斜。好，这个时候我们再另一侧去看好我们头发的参照面，
好，梳过来以后，这边是不是有长度啊？把我们的第一片头发呢梳过来，梳到自然垂落。注意，我们参照面是在我们颈侧点的位置啊。好，在颈侧这点这片头发呢，找到我们的引导线，去把它剪掉。好，继续的，中间这里头发呢，找到我们的参照点，剪掉。这边也是一样的，外侧的头发在剪的时候呢，略微的压一点点梳子啊，保证我们两边头发的长度。好，剪完以后呢，我们把这个头发呢来回梳一下，把它梳成包裹的状态。现在去观察一下我们后区两边头发的一个长短啊，如果长短可以就好了。那这样子，当我们头一回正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得到一个非常饱满的一个比较流畅的一个圆形的形体。那这里是0度裁剪的，所以我们这是 A 圆啊，0度的圆形线条。好，接下来我们去建立它的内部的结构。那在这款发型当中呢，我们要剪出一个非常厚重的、饱满的一个圆的堆积的效果，整体的。在后区呢，我们再去剪切的时候呢，让这两边的头发呢向前去服帖向前去服帖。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用方形的内结构进行去裁剪，角度是比较低的，所以它落位下来会有一点点的内弧线，它并不是非常的明显。好，现在我们用向心一点放射的划分，找到我们第一片头发的位置，在我们的中轴线，我们把它中轴线的头发呢做一个三角的发片分出来。好，继续的分出这边的头发第一片头发在我们的中轴线顶点的位置进行去裁剪。好，夹起来，我们能清晰的看到这是三角的第一片头发是原位的。现在我转到侧屋面，给大家看清楚我们的角度。能看清我们的头位呢，现在还是向前倾斜15度的那这样子更方便我们剪枕骨区以下的堆积，枕骨区以下的堆积。好，我们把这边头发拉起来，现在要确定我们的外线，大家能看到外线的头发的长度再去剪的时候呢，让外线保留充足的质感。所以我们在剪切的时候呢，我们剪这个发片一半的位置，我们只剪到这里，下面2公分的头发呢不要去动它这样子的话，它的外线是比较厚实的。好。上区的头发的角度呢，我们要建立的厚重一些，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拉起来的角度是头骨角度45度，头骨的90度在这里，好，降下了一半，这是45度的角度，手指的位置呢也是朝内的45度的切口。好，我们继续的剪完这片头发，向心一点放射，第二片的头发呢分至我们的颈侧点的位置，我们把这片头发呢夹起来，将第二片的头发呢带到我们第一片的位置带到我们第一片的位置，拉过来，然后找到我们的引导线，在这个地方呢进行去剪切，将这里头发呢剪掉还是45度的，保留我们外线2公分的一个厚度。好，继续的第三片头发分到我们的耳后点的位置全部都是向心一点放射，所以我们每片头发呢都是三角的划分线，将这片头发呢带到我们转角线以内这里是我们的颈侧点，是我的转角线，对不对？带到我的转角线以内，将这里长出来的头发呢给它剪掉。好，这是我们的第三片头发。再次最后一片最后一片我们看到这个划分线其实是一个斜后的划分线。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把它平行拉出拉出来以后呢，在我们的后部参照面以内去建立角度上下45度进行去裁剪底下有引导线，所以我们在后区剪完这一刀以后呢，我们在这个后部区就会得到一个方形的切口。外线的头发是剪不到的外线是剪不到这里的，所以呢，我们能看到这个角度呢是一个厚重的方形的切口。好，我们现在去梳理一下梳完以后呢，这个头发呢就会在最低的地方出现一个层次，然后边缘的头发呢它的厚度是比较明显的，基本上没有剪到这里外线的一个层次。好，这是我们的左边的区，现在我们剪右区。好，继续的向心一点放射到我们的颈侧点，起来，头片拉过来向里靠向我们的第一片的位置，角度对上下是45度，手指的位置呢是45度，保留外线。向心一点放射到我们的耳后点，同样还是将这里头发呢夹起来。这里转角线以外的头发呢，带至我的转角线以内进行去裁剪，角度是45度，所以我们去压低我们的手指控制我们的切口，是一个非常厚重的一个饱满的一个堆积效果。好，最后一片
最后一片，我们把它带至我们的后部参照面，拉过来，在我们的参照面以内，继续的去建立我们的方形切口，角度还是堆积的45度。好，那现在我们的横向去检查，看一下我们的切口呢，在我们的后部区，它是否是一个整齐的一个方的一个切口面。如果这个时候我们的切口出现有高高低低，或者是出现倾斜，就是我们发片控制的不对了，左右的问题出现情况了，所以呢，大家要多去训练。好，这一区的话呢，我们就剪完了，接下来我们去剪下一区。好，现在我们把这个头发呢放下来，去分下一个区的区域啊。下一个区的位置呢，我们找到侧部区的这个1/2的位置啊，往下一点点，1/2，大家能看到啊，这条线从我们的耳点到我们的头顶区这一条线的1/2的位置，用黄金点的位置去连接1/2的位置啊。那接下来我们用对角的一个形式调整一下头位啊，找到我们的黄金点的位置。找到黄金点去连接我们的1/2点。好，我们把这片头发呢给它夹起来。好，那这个是我们的第2区的头发的一个分区。好。分好以后呢，我们能看到后部区它这个面是比较宽的一个面，在我们的枕骨区和我们的黄金点以下是一个比较饱满的一个状态，头骨在这里是最突出的一个面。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把所有的发片控制它斜向前啊，放射，斜向前的一个划分线更容易帮助我们去建立堆积，然后呢，它会容易剪出一个偏大的一个形体，也就是我们在去剪收紧圆的时候呢，我们经常会斜向后分区；剪放大圆的时候，我们会斜向前分区。那斜向前分区，我们的发片呢就很容易去往后带，所以呢，这个头发呢切口落位下来，它是一个偏饱满的、横向偏宽的一个圆形，它并不会收得很紧。那在这个后区呢，我们控制它的切口是一个硬线的，在我们的黄金点以下达到45度堆积的一个状态，它是一个非常饱满的、厚重的，并且会有一些重叠在一起的一个厚度。好，现在我们找到我们的第一片头发啊，在我们的中轴线的位置呢，分出我们的第一片。这片头发呢是一个偏梯形的划分线，我们看到这个划分线就是往两边走的啊，这是第一片头发，我们把它分出来。好，导线呢在我们的静态区进行去寻找，所以呢，在这片我们上下头发是连接的。我们把这片头发呢，我把这个头位转到侧区，大家看的会更加清楚啊。调整一下我的头位。好，我们把这根头发呢梳下来，梳过来以后呢，这个时候我们能看清楚底下的导线。这里的切口是一个45度直线的一个延长线，所以我们把这片头发拉起来，找到我们的角度空间角度的45度。第一片头发呢，我们能看到其实这里发丝与头骨的角度，在这个地方是90，在这里是它的45度稍微的放低一点点，不需要它过于的轻柔。好，拉起来，找到我们的角度45度，注意我们的切口压低一点。逐渐的往下降，这个时候我们要收切口，注意我们的切口在侧部呢，它是一条直线的，好，往下走，好，这个时候我们的切口和底下头发呢是连接的从上到下它是一个45度直线的一个外部堆积的切口。好，你继续的走，斜向前的放射划分线，拿起来，找到我们中间这边头发作为引导线。好，我们发片梳过来，这里头发呢是原位梳理的找到我们的引导线以后，注意我们的手位在空中去提拉头发的时候，你的手一定要稳一定要稳。如果我们的手平时不好去控制头发的时候呢，我们要多剪几次，平时要注意我们的划分、站位、手位，所以每片头发呢都是要多多练习的。拿过来，最后一片跟底下连接。空中我们拉起来给大家去看一下，这里的切口是一条直线过来的。好，继续的做一个斜向前的划分线。好，分出我们的前面一片头发作为导线。
我们是跟着它走的啊，我人虽然没有走，但是我的头在转，大家能看到啊，所以这里每片头发是跟着我们头部在走的，跟随它走剪圆形。好，我们继续的将这个头发呢拉起来，好，拉起来以后呢，梳到我们的角度45度，找到我们的引导线，切，降低角度，那这个时候收切口，切口往里收，能清晰的看清楚我们每片头发的引导线，我们的切口往里收。继续的再走，回向前。那这片头发呢是已经跨越我们的转角线以外2片了，所以在这片头发呢，头发的落点，大家能看到它的毛流走向呢，它是在这里的啊，所以它干了以后，它会容易跑到这里。所以呢，我们去剪切的时候呢，为了防止它头发的落点会变短，所以我们再去提拉这片头发呢，微微的往后靠一点，往后靠一点，不是带到我们上一片，往后靠一点，我们的切口呢会逐渐的变大一点。好，我们把它梳过来。现在的角度呢，我们可以略微的压低一点点，因为侧区在我们的耳上这一块呢，头发的发片相对的变窄了啊。我们的角度呢，也可以略微的压低一点点。好，找到我们的引导线。好，弄下来。最后一片呢，我们可以将外线0度裁剪，因为外线呢，将它加厚一点。加厚重一点，它的这个外部的轮廓在侧区呢就不会很虚，它的整个外线呢看上去就会比较的均匀。好，最后一片梳过来，将这里的发片呢梳起来以后呢，微微的还是往后靠一点啊，压低我们的角度，这里的角度比后面的头发的角度呢要略微的低一点点，找到我们的引导线，最后一片好放下来，0度将它剪切完。好，那这样子我们后区就得到了一个非常饱满的一个圆形，然后它的切口呢是一个厚重的切口，我们转过来给大家去看到，能够清晰的看到后区一个堆积的中正线啊，它的形线是非常的明显的。在我们的手中去观察的时候呢，我们拉过来去看，那这里的圆在我们的手中呢，它并不是一个非常的上扬的圆啊，它的圆呢切口是比较平缓的一个圆形啊，我们的放射的划分线就更容易去建立这种的扩大的圆形。好，再继续的剪我们的这一边，这点水对我们的水分。好，继续的，那做到放射的划分线，划分要清晰。好，现在我们把它梳起来，找到我们的引导线，压低我们的指位。好，逐渐的切口直线的过来的，收一点切口。在收的时候要看清楚我们的引导线啊，手是垂直向下啊，垂直向上的。有的小伙伴剪头发喜欢这么去剪啊，这样子去连接是不对的，这样子的话我们的切口就没办法剪成一条线，所以呢我们要练习的是我们的控制力。好，继续的放射的划分线。好，拿起来。划分4切口，直线的一个堆积。多点放射，这里的发片呢往后靠一点点，然后呢注意我们的角度，这里的角度要降低。侧部区呢，我们的量感让它加重一点，让它整个后区呢，它的左右的量要均匀。好，最后一片，发片还是往后带一点点，梳过来，压低我们的手指，压低我们的手指，最后一片，梳到0度，掉。那我们的后部区呢，我们就建立一个非常饱满的
比较着实的一个圆形啊。我们能看到这里的头发的形线非常的明显啊。这里因为有在我们黄金点左右这一块的头发，我们的角度没有去向上去提升，所以呢，它的角度呢是比较重的，所以呢，它的这个线的堆积的这个层次是比较明显的。那接下来去剪我们的最后一个区。在我们的头顶区把它梳下来，梳到自然垂落。然后头顶区的头发呢，它的扩散度比较的大，所以在这个头顶区的时候呢，我们用向心一点放射进行去划分，这样我们每片头发呢能够更好的分布的均匀，也能够更好的控制它的形状。好，喷水的时候要注意，这个水是洒上去的，让这个头发呢每一片的头发的受这个水分的这个状态是一个非常均匀的啊，不要让它对着它喷啊，这样子的话，我们有的头发会湿，有的头发会干，然后它受的这个力都是不一样的。好，我们继续的把这个头发呢沿着头旋的位置去把它梳到自然垂落散开的一种状态，然后从中轴线这一片开始做一个向心一点放射啊，向心一点放射这样去划分。这是我们的第一片头发。在这里的头发呢，我们依然还是剪一个比较厚重的一个外线，所以我们在这里提升的时候呢，我们的角度啊没有去拉高，我们的角度呢在我们的转角面以下啊，这个叫转角点，对不对？黄金点的位置在转角点啊，高于转角线是比较轻柔的。我们这片头发，我们整个发型呢都是在我们的枕骨区，在我们的这个黄金点以下去建立的。看好啊，这里的位置是转角面，这里头发呢是向下走的，并不是。好，我们拉起来，找到我们的引导线，看清楚导线以后呢，手指沿着这里切口，直线的向上去裁剪。好，继续的做向心一点放射。我们梳头发的时候呢，要往后梳啊，因为我要扩大前面的这个头发，特别是我们的头屑前侧点以前的头发，它的落位呢会容易往前跑，再加上这个头旋本身它自己的张力的问题，它容易短，所以呢，我们去梳的时候呢，从前往后去梳理，这样去梳的时候呢，把发片略微往后靠一点，这样子我们头发在干了以后呢，就不会产生过于大的一个张力。好，我们继续的拉起来，将我们这片头发呢，逐渐的往后带一点点，角度呢是我们的中间角度的45度，沿着我们刚才的引导线进行去裁剪。这片头发呢往后带一片啊，和我们的引导线，逐渐的和我们下面头发呢做一个连接，看得清楚底下导线以后呢，再进行去剪切啊，自然垂落以后呢，将它的外线给它剪掉。我这样剪了以后呢，我们整个动感区的头发就和我们静态区的头发就连在一起了。继续的剪这边，头位，向心一点放射，头发梳出来，找到我们的引导线，在原位上剪的。梳的时候呢，同样还是从前往后梳啊，将这个头发的发根呢略微的往后带一点点，向心一点放射。好，把这个头发呢梳过来，往后带一点，找到我们的引导线啊，找到我们的引导线，引导线。还有一片，好，梳过来。这片头发呢是带到我们后面这一片的啊，梳过来。有一些长的，看清楚啊，如果它落下来有些长的，我们就在它落下来进行去剪切。那这个我们就把后区的所有的头发都给剪完了啊。第一区是45度的方啊，先定圆底线，第一区45度的方，第二区多点放射斜向前，剪一个45度的圆啊，注意我们的切口是一个外部对接的直线的朝内的一个切口。第二片头发向心一点放射，然后继续的朝内。找到我们下区的头发作为引导线，再过了我们的耳后点以前两片头发往后带啊，这个是我们后部区的裁剪。好，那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头发呢梳下来，前后区的头发给它在这个地方做一个连接。
好，我们把它梳下来。那这个时候呢，大家能看到前面有一些边缘的层次，对不对？我们要将这个头发前后区的长度呢，给它连在一起。这里又多出来了一个角，我们把这条侧重线呢，分至我们侧脚点的位置啊，分至我们侧脚点，注意把我们的角呢分到我们的前面去，侧脚点的头发分出来，扎起来。现在我们把它梳到自然垂落啊，能看到后区过来它这个长出来的头发。现在我们梳到0度，然后看清楚我们后区头发的导线，梳子摆成水平，将这里的长度呢给它剪掉。好，那这样子呢，我们就会得到一个后区上扬的一个圆形的堆积效果。前区我们刚才剪了一个圆形的刘海，那在这个地方就会呈现一个漂亮的角。这款发型也就是夹角圆啊，漂亮的一个角在这里啊。我们继续把另一边的头发呢，用相同的方式给它做完。好，继续的垂直的画分线，将这里头发呢分到我们的侧脚点的位置啊，将这个角的长度给它保留出来，让这个角的感觉呢明显一些。所以呢，我们刚才剪的时候呢，角的长度是放在下颌线的。好，我们继续的将这里的头发呢梳下来，梳到自然垂落，0度，看清楚后区导线，梳子摆成水平状态，然后呢，将这里前后区头发呢给它连接起来。好。那这个角的效果呢，我们先把它保留住啊。现在我们的整个形体就给它剪好了啊。前面是一个圆形的轮廓啊，有一个非常漂亮的边缘层次。后区的头发呢是一个非常的厚重的堆积的一个圆形啊。那整个发型是一个非常饱满的一个效果。其实，在我们的上妆当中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去不切外线，然后呢剪完结构以后呢，给它做一个打薄，吹干以后就很好看了。那我们为了呈现这个发型的几何形体呢，我要把这个外线呢给它切出来。接下来我们把它吹干。好，我们把它吹干以后呢，我们能看到后区的一个它的这个堆积的量感非常的厚重饱满的一个效果。在我们的这个下面呢，能看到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中央线啊，这个地方是它堆积的层次。那我们把它做一下外线的调整，将它所有的切口呢，给它做一些柔和。那接下来我们去切它的外线啊，要先做一下我们切口的柔和。垂直进刀，将我们的所有的头发呢拉起来啊，还原当时我们裁剪的角度，将我们的外线呢去给它调整一下。我们把切口柔和完以后呢，我们去切这个头发的外线啊，让它的外线看起来更精致一点。现在我们落一下就能看到它一个非常好看的一个圆形啊。现在呢，我们把这个刘海这一块呢，由高切向低处啊，由它的高点切向低点。在切这外线的时候，注意我们再去下刀的时候呢，斜向进去，然后呢转成平行或者是向前走的一个效果。那这样子我们的头发呢就不容易跑掉啊。我们斜插进去，然后呢转，这样子去循序裁剪，由高到低，先把我们表面的外部的轮廓先给它切一遍啊，切完以后呢，再去知道它的外线和它的内线。现在我们切的是它表面的，也就是它的外线的一个。头发有2层线，一层是表面的外线，一层是里面的内线。我们需要将2条线条全部都给它剪得很干净，那它的这个外线看起来才精致。所以呢，剪这个外线的时候呢，不要着急啊，要心细一点，沉下心来，然后呢，多梳少切，就切下来。你每一刀的时候呢，不要一刀走得太大。好，特别是这种边容易翘起来的这种，我们要一边切一边将我们的这个外线翘起来这些表面的头发呢，
给它向里去做一些收紧，让它的这个边呢更加服帖一点，看起来头发会外线更加的好看精致。切外线会提升我们的美感啊，对我们的角度啊、形状比例的一个美感的提升。所以呢，一条非常漂亮的这种外线呢，也会去看出我们的每个设计师的一个基本功的一个状态啊，他对细节的一个把控。我们继续的去切我们的外面这些头发，先将它的外线呢大概的去切掉，像这些表面翘起来的这些呢，我们要给它涂掉。涂掉以后呢，这个向前走的切口，我们将头位呢向前倾斜一点。这个时候呢，我们由低点走向高点，它低点呢在我们的顶点的位置上，找到我们的低点，向上去延伸。切出一条自然的弧线。我们再去梳理的时候，我们能看到我们表面一层切完以后呢，我们再梳一下，这里面有很多头发出来。那其实呢是里面这些内层的线条它是不干净的，所以我们将它表面这层头发呢给它梳到后面去，将它里面的这一层头发呢给它梳出来。那这个时候我们去向后梳，然后梳子呢将底下头发呢给它勾出来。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来一次找到我们的高点，斜向前梳转，然后将它的内线呢再一次给它剪掉。当我们的内线剪干净以后，我们头发梳下来，它就更容易去包裹。好，再去剪到最外侧的时候呢，注意我们的鬓角的这个角，千万不要给它剪掉了啊！鬓角这个地方要轻一定要小心，因为我们呢多切一刀，到时候我们的外线都是不好看。好，我们梳下。那就是现在我们把它内线拿完以后呢，我们再看这个表面的头发呢，它会比较的服帖了，然后它就更薄了，也会往前去扣了。所以呢，一定是内线外线同时在切到这个角的这个地方，把它翻过来。这个时候我们去借助镜子或者是我们的手机去看一下我们的外线的流畅度如果这个斜线这个弧线不够流畅呢，我们再去看，多来几次，直到把我们的这个切口剪得非常完美。最后呢，我们把这个里面所有的内线的头发全部给它剪干净，然后让它看起来，它这条线呢非常的清晰。几何形体最重要的也是我们的外部轮廓的一个呈现，所以我们能清晰的看到每个边缘的头发的形体，这就是外侧线的几何形体。侧锯的这个角呢，给它保留住，这个角的比较明显。好，现在呢，这个外线我们就把它切好了。
我们能通过这个视频当中能看到这个非常流畅的一个内弧线，上扬的圆形的形体。那前面这个呢是它的这个刘海区的一个圆形，我们能看到一个非常自然的一个轮廓线。然后呢，到达我们外线的时候呢，与我们后区这个圆呢相连接，所以呢这个地方就会呈现一个非常好看的一个角。那这款发型也是夹角圆的一个非常有魅力的地方。这款发型通过我们硬去裁剪它的内结构，可以剪出很多的像这种抱抱的发型啊，整个发型是偏圆的形体，偏圆的感觉呢是偏年轻，偏有文艺一点的感觉。然后外侧的这种角的感觉呢，它可以让我们的这个下颌线的位置呢达到一个修饰，所以它和那个普通的圆形堆积呢还是有一点不一样的。所以呢，大家去裁剪的时候呢，也可以去把这个发尾做的柔和一点，不用切这么硬啊。在这个工作当中，在练习的时候呢，大家也可以多去切一下这种外线，因为切外线呢可以提升我们大家对美感、对比例和弧线啊，然后线与线之间连接的这种控制。好，我们今天这款就分享到这里。